持续来追金华城案，现在呢，检方是认定说金华城的容积奖励20%涉嫌不法利益，有高达111亿。那北检是扣押了土地户准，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了，在柯文哲这个案子以及金华城案子后续究竟呢，除了事实的真相之外，还有没有一些政治的攻防存在？我们就要来看了，民众党其实对于北检这样子的一个说明是相当不满的，而且也发新闻稿要来反击，包含。像是民众党的说法是，北检对柯文哲主席进行的是司法政治追杀，而且也在罗织各项的罪名，押人取供，配合特定媒体放话的行径，至今已经将近一个月了。如今都是以都委会依法合议通过的20%容积奖励来强扣柯文哲主席图利百亿的大帽子。那民众党这边认为实在是无法苟同。不过前立委郭正亮说，这个是检调要使出杀手。手贱了吗？因为接下来要来看的是沈庆京，还有台北市议员应小薇，为何不愿意当污点证人呢？因为他们只要一承认的话，这图利罪就已经成立了，金华城就要马上停工。检方的策略就是要让你先死了心，你就算要盖也不能卖，等于这么大的一个土地面积就要空在那边了。不过接下来包含像是游淑慧，他也调查之后发现，其实这里面还是藏有很多的细节，很多的猫腻，而且他也认为北检在放大决了，因为他说谁也没想到在这个部分北检是直接扣押了金华城的土地，那么金华广场就会面临到呢连预售都没有办法售出的窘境，没有办法销售的话，那资金就没办法回收啊。而且银行团如果再两天雨天收再几天的话雨天收伞的话呢，等于就是雪上加霜。而且他也认为在台北地院会裁准这么高的金额扣押，表示北检应该已经提供了此为不法利益一定的证据，要来说服法官。那接下来就要看包含像是有哪些的关键人呢，现在是不是都一一的被押了。那在这个部分呢，其实在10月4号，也就是昨天的时候，北检是首度的提讯鼎越开发前董事长朱雅虎，在这边他的关系又是什么呢？其实由于呢朱雅虎坦承部分的行贿事实，所以现在检方想要试图从他的口中追查沈庆京的汇款流向。那另外的话，我们还可以看到的是检方这边四度提讯的是彭振声，随着案情逐渐明朗化，那彭振声的心情似乎不错，因为下囚车的时候还被拍到带着一抹微笑。那有人就分析啦，包含像是前立委沈富雄，他就说了，柯文哲有一个心理上的弱点，因为他越怕的地方越会无意当中的提出来。那现在柯文哲都拒绝提讯，态度上他认为是一个非常重大的转变。而且沈富雄说，如果柯文哲你坦荡荡的话，那来问有什么不好呢？所以他认为啊，现在柯文哲是有点心虚了，有点虚了，那在做最后动作的顽强的准备动作。那在律师这边也有特别有一个说法，他认为朱雅虎认罪恐怕是要让柯文哲心虚，然后无力出庭，而柯文哲拒绝出庭也会面临三大的法律后果，包含像是强制到庭啊、延长羁押以及从重量刑等等。所以后续到底现在的状况是如何？因为北检在侦办金华城案的时候是认为前台北市长柯文哲等人是违法图利的行为，向台北地方法院申请了扣押金华城土地获准。前立委郭正亮就表示了，这等于是检调下了杀手锏，而且把这不法所得直接没收，不让你当污点证人，他们还是可以直接弄掉。他这个是一个办案的逻辑了，是，就是沈庆京跟应小薇为什么都不愿意当污点证人？因为他们只要一承认，那图利罪就成立嘛，那金华城就要停工。那我现在就是要让你死了心了，你金华城盖，对，你也不能卖了，所以我这个等于就是检调下杀手锏，把这个不法所得现在就直接给你没收了，所以你不当污点证人，那市场我们还是可以把你弄掉，所以就要再跟他谈说，你不用去想金华城会不会停工了啦。因为实际上你已经没有了，对，所以逼得没有退路了。对，所以这跟柯文哲是不是介入金流对价还不是同一件事？对，不是同一件事嘛，是办案的逻辑了。对啊。
我们现在线上邀请到的是前立委陈婉慧，婉慧姐早安。主播早，大家早安。我们要来持续看了，这个金华城容积奖励20%，现在被北检认为是不法利益高达了111亿哦，所以北检扣押土地是获准。那前立委辜振亮就解读啦，这个是检调要使出杀手锏了吗？就此来突破沈庆金，要不要让他转污点证人呢？另外还要请教王慧杰一个问题，就是前立委沈富雄认为这柯文哲的态度好像有些转变，认为他现在是有点虚了，在做最后顽抗的准备动作，这一些您怎么看？我觉得先回应一下刚刚主播提到，就是沈大佬所讲的哈。那我的看法刚好是跟沈大佬不太相同啦。就我对这个柯文哲的认识哦，我认为他不是态度变了，他为什么不去拒绝运讯哦？主要是因为他其实就我所对他的猜测跟理解啦哦，因为目前我们所得到的讯息其实也跟大家一样，都是从媒体上所知道的哈。但是呢，我对于他拒绝应讯的部分，就我过去跟他共事的一个了解，我认为他这段时间他一定觉得检察官已经把该问的他能够我回答的他都已经回答了哈，所以他应该是不想在这个，就是像之前有也有医师写过一篇脸书嘛哈，我认为他就是觉得不用再问，他该讲都讲了哈。那所以这个是我认为这个沈大佬说他态度变，我认为他应该是始终都是把他觉得他该回答的都已经回答检方了哈。那另外就是刚提到就是说这个检方北检这边的一个办案的一个状况哦，这件事情从羁押到现在已经过了一个月的一个时间哦，我们今天还有这个小草要特别集结到这个土城看守所这边，就是因为他们就是觉得非常的愤怒，其实办了一个月的时间，从一开始配合了这些侧翼网军还有就是特定的这个电视或是媒体来做相关的一个有关金流的一个报道哦，每一篇故事都写得非常的一个精彩哦。那办了一个月之后，在昨天扣押了这个金华城的一个土地哦，就是很明显的金流办不下去，要从这个土地罪来办哦。我想昨天党中央这边也已经发出了相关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回应哦，声明啊。我觉得这个就是像党中央讲的，如果办了一个月之后，然后你这个所谓的一个放大决是用这个扣押土地哦，对我来讲，我觉得这就是压人取功，他是。试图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逼沈庆金，如果事实都存在，为什么要用逼迫的一个方式呢？这是我一直觉得很疑惑的，因为在这个金华城的案子，其实从开始就是用都市计划法他们来申请，一切都按照程序走，这个 20%， 如果他现在是用 20% 要来就是要办他土地的话，这个 20% 就是从这个都市计划法在最后送这个都委会之后，都委会所共同审议出来的一个 20% 的一个结果。之前我记得蔡正元博士也有讲过嘛，其实在这个容积奖励上面很多的县市都是 15% 到 20%， 并不是一个特别高的一个数字，但是呢他现在呢因为在金流上面我觉得怎么兜，这段时间当然也放出了很多的一个讯息哦，还是在继续在兜这个金流，但是看起来是目前没有再兜出其他的故事来之后呢，我就讲这个整个的事件链里面，他最后就用这个就是 20% 的这个奖励呢要来用把它罗织为这个土地罪哦。所以我们是觉得在这个柯文哲羁押满一个月的这个时候，那这个动作非常大，那目前我觉得各界也都在关心嘛齁，就是说北检已经都用到就像刚刚这个亮哥讲的，用这种非常这个已经杀手锏哦，使出杀手锏，那我们就要看他最后，因为他看起来应该就是会朝向起诉来做处理啦齁，那起诉的这个原因跟理由是我们非常关切的。是，婉慧姐这边我们再进一步提问，所以您刚刚特别提到的押人取供，这个取供的对象是不是就是沈庆金啊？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检方是大动作的扣押金华城土地嘛，也就是是不是要来做一个转污点证人的前戏呢？而且针对这个部分，其实后续的话检方他感觉后面还会有一系列的动作吗？
我认为他在这个他现在对于这个，其实大家没有预期到他会去扣押金华城的一个土地了哈。那我想这个对于沈庆金来说，绝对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震撼嘛哈。就是说，这对于他整个的这个原先他前面所努力希望去增加的一个部分来做相关销售的部分，对企业来说一定会非常的震撼之外，当然对他的整个的经营会影响。那我昨天看到公司这边也有发出相关的声明嘛，他们也在就是讨论是不是要提起所谓的一个抗告啦齁。那所以我觉得这相关的一个讯息，当然就是我刚刚讲为什么讲押人取供哦，就是说这个其实整个的动作就希望可以逼向也向外去做一个丢出相关的讯息，说他们就是要往土地这个方向来搬。那这一段时间一直这样嘛，前面我刚刚讲就是先金流，后面现在就是硬要把它扣上就是土地这样的一个帽子，希望往这个方向来搬。那昨天把这个金华城的这个土地压了之后呢，其实就让大家把风向就全部再导向回来讨论土地，因为前阵子他其实又想把这个风向带回去，就是它是跟金流相关的哈。那现在他就是把这个一百多亿，他认为呢，这个就是土地，往这个土地的方向要来把它做一个确认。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意图是非常明显的啦，所以就要看他最后如果起诉柯文哲之后，他用的理由到底是什么。但是我现在看起来，如果他已经扣押了金华城的这个土地，应该在这个用土地的这个部分来办是非常可能性非常高的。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